要汉堡，我不要汉堡，你不要汉堡吗？我已经塞好了，你塞好了，就是啊，来，一二八八六七。我怎样？我小珍，我们今天呢又要来做就是会员你说我做的挑战了。来，我们学到了谁？布丁，他说用骰子来决定三餐，用 Google 搜寻三餐第几间第几样，用骰子来决定。但是呢，我们要帮对方骰。我们要不要先决定谁骰谁的？那先米雪哦，米雪谁决定？剪刀布，我好，剪刀石头布，好，那我决定你。对，我决定你。哦，对对对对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来我们的第一餐，现在中午12点。来，两颗给你塞。我们哪一间，我们就是一起去。好，一个二，一个一，所以是三哦。感觉很近。一二三，好奇早午餐啊，好谐音，好好多好奇。所以我们呢走过去，然后我们到店家再来帮对方决定要点什么品项。好。哎、欸，我们已经走到了我们刚刚骰到的店家，呀、yeah. ，还蛮近的哎、欸。对呀、啊，因为他名字很可爱，叫好奇。好奇，来，让我们去看看好奇好不好吃。我们好奇一下它好不好吃。我们先决定大象，嗯，然后再决定里面的哪一个。嗨，然后呢，因为就是太多样了，一个骰子骰不完，所以呢，我们就一样会用之前用过的乱数产生器。OK， 第九个，八九。意大利面，好想吃青酱。十一个五，来吧，数吧，一二三四五，白酱培根意大利面，感觉好吃啦。来，我先感谢，换你的哈。我先看我还想吃什么，我不要汉堡，我不要汉堡，你不要汉堡吗？我已经塞好了，你塞好了，就是啊。来，一二五啊，一二三四五。喂，你在作弊。数到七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泡菜烧肉，感觉还蛮好吃的。看我了，你想吃什么？我都可以。五，汉堡也是汉堡。哎、欸，反正大家都可以啊。三，火腿蛋堡。好，三，来，我们想要升级套餐，甩到一二三都是有的，四五六就是没有。来，这边一颗骰子，请问小珍可不可以升级套餐呢？可以啊，金米汪哎，哎呦，好专门哎，看羊羊，好，一，你还是可以，你还是可以，是吧？哦，还有我啊，哦、还有我啊，哎、欸，究竟有没有套餐呢？没有，哇哦，真的没有，你就干吃汉堡吧，你就干吃汉堡吧、嗯。好，这个是火腿蛋堡，哦，高丽菜丝我喜欢，而且火腿好厚、哦。小珍，对，这个蛋是老板特别送给我们的。你刚才看我可爱，他刚好特别过来说，你长得很可爱哦，所以多给你一个蛋。没有这件事哦。然后呢，套餐呢是金米花跟沙拉，在我这边烧肉泡菜，嗯，非常的丰富。它蛋是做正方形的，对啊。然后沙拉配薯条，然后我们都还有各一杯无糖红。老板娘好吃，看起来很干净，味道浓啊。它吃的在下面，拿拿。我觉得火腿蛋堡好清淡哦，真的好好吃，味道也很够。嗯，烧肉泡菜是烧肉，泡菜味超浓。我刚只吃一片肉，它都是泡菜味，烧香。它的无糖红茶好喝哎，因为外面很多市面红茶肉酱无糖都会色色怪怪，他们。没有色色，他们还没满十八岁。好，哎，那个我已经吃完了，然后两位呢还在继续享用他们的餐点，所以呢，我现在决定来进行一个帮大家点下午茶的动作。是你自己想吃，你想喝饮料？你喝饮料什么地雷吗？我不要柠檬。俗话说讲出嘛，就会变成这种。是哦，那你饮料要喝什么？还有奶。我要，我要喝椰奶，是不是？鲜奶类相关。好啊，那我们直接点菜赞了。我很要菜。太赞了，太赞了，太赞了！就好像好像广告，要不要？好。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
好像还没喝过哎。哦，叫什么 ？I want eat 咖啡，王的咖啡。啊？它有20个小分类，然后20个分类里面有一个是收据说明，所以选到收据说明的人就没有没得喝。小珍的下午茶，十，我来数一下哈。哦，某某奶的部分，鲜奶的部分。哇。二。一杯抹茶某某奶 ，OK。你不喜欢鲜奶，不喜欢抹茶，谁是臭手？再说我是臭手。我好快乐，超坏。换你甩他的。二是推荐的专属商品。4 1 2 3 4。什么啦？我觉得很害怕。你要喝饮料吗？你应该不是很想喝饮料吧？因为你熏鸡蛋沙拉松饼，饮料店为什么会有这种东西啦？它是咖啡厅。好，换我了。产生三吗？十二。花草茶无咖啡。我的那个固定通知。好无聊。有几个？有个柠檬姜茶。究竟会不会选到呢？好，来喽，四喽，我要四喽。五哎，千千酿茶，所以我喝的是这个。我们回公司就有下午茶，吃完午餐马上喝下午茶。来哦，我们的下午茶。你那饮料看起来很好喝哎，谢哦，太喜欢，谢。哇，你真的看起来很好喝哎，哦，好喜欢抹茶牛奶。我想要喝这个，我也是。哎，他这边有笑话，他有笑话，来，要考试了，不能看什么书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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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解答书不是百科全书，全部都是。还有，来，什么鸡最快？什么鸡最慢？快鸡、慢鸡。你快要到了，你快，你再想一下。Faster chicken。越来越远。来，麦克鸡快，尼克鸡慢。你刚快鸡慢鸡，你倒过来念就是鸡快鸡慢。哦。哎。哦，我的小孩。下。这边80块呢，贵到哭啊！我的，某某奶125，是哎，上百的饮料，然后他用这种早餐店的杯盖，超级 low 哎，什么意思？但它味道还蛮好喝的，它味道是那种咖啡厅花果茶的味道。来，我的松饼，好多东西，有一大块鸡肉，然后蔬菜跟一堆酱。它的这个是，算是。可以好喝的那种鲜奶抹茶，但我就真的不喜欢那个味道，就是一个不喜欢抹茶也不喜欢鲜奶的人。对，冷掉的松饼超爆干，好难吃哦。两份午餐的概念，嗯，谢喽，赚到了，赚到了，是我吗？是我吗？谢喽，谢谢，也谢谢啊，也谢谢。我超饿，我们现在可以赶快去吃晚餐吗？可以。我超饿，来，超饿。我超饱，我还有松饼没吃完。噔噔，四跟三了，所以是7啦。七，好来，1 2 3 4 5 6 7。港弄有间餐盒，巷弄有间餐盒，感觉有内用，我们先去看看呗。好的，来，港弄有港弄哦。我们上次来的时候，它是意大利面店。哎，倒了，换新的。对。我们来看看它存不存活的量啊，走。总共16个品项，我们来看它吃啥呢？来1到16，请问小珍可以吃的是？他想吃糖醋鳕鱼香河。哎，真假？等一下，真假？1 2 3 4 5 6，变人，它是葱爆菲力餐盒，感觉超厉害的，感觉很棒哎，是很好哎，哇哟，130的呢，糖醋鳕鱼，红烧鲷鱼也可以，菲力也蛮像的，其他全部砍了，13，哇，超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，虾仁炒饭，虾仁推荐呢，各位，他写个推荐哦，来，我们换今天的重头戏，大黑手，射手来了，你最不喜欢哪一个？我不说，你直接甩吧，还是一样会不喜欢的哦。产生五，
一二三四五，就只有你没有推荐。意式香料五谷鸡腿排餐盒，是鸡肉，它感觉很好吃呢。对啊，我的虾仁炒饭，哎，它不是给那种泡过药水的虾仁，这是真的虾子哎，还帮我去肠泥，很棒哎，虽然不多汁，但是蛮开心的啦，五汁算是不错了吧。来，这个餐盒上面的哇，小菜有够多，总共有四样。哇，鸡看起来超棒，鸡看起来好香哦。哦，不是，鸡闻起来好香、哦，超香哎，有那种意式餐厅的，而且它有那种煎到酥脆的感觉，还有柠檬哎，赞哦。然后我们这个餐盒还有附一个汤，绿豆汤，可恶，我想喝哦。嗯，来小真的，来冲爆菲力的部分，噔噔噔噔噔，哎，是粗的牛肉，是粗的牛肉，但是充蛮多的吧？但我以为是牛排块哎。哦，好啊，行啊，哦，好大块哦。对，感觉很嫩，优秀哎，也很软，是什么菠菜哦？菠菜、高丽菜、炒蛋，然后还有豆腐。对啊，我现在吃一口这个鸡肉，皮没有原本想象的脆，可是鸡很嫩，它的肉爆软哎，那里面是有满满的那个酱汁哦。豆腐好嫩哦，豆腐很好吃，是很好吃的铁板豆腐哎。它的豆腐有我的豆腐嫩吗？有啊，超嫩的。可恶，你没有吃过了。你的豆腐在哪里？请不要说一些会让人吃不下饭、会让人想坏坏的饭。不，哇，汤炒饭好吃啊，但是很多人是不是会追求粒粒分明？不会，我喜欢吃黏黏的饭，黏黏的，它是偏湿黏，但也没有到黏哎。它不要全部勾在一起，我都觉得还行。好、哦，那这间可以哦。他想喝饮料，他想喝饮料。干嘛打团打手？没打到。打团要许愿。那讲一样，来不及了啦。要再订一次饮料吗？我想哎，怎么样？但就是赌啊，偶数可以喝，单数不能喝。单数不能喝。一二三。四，我是六，来来来，六，偶数是可以喝，我是四，偶数是可以喝啊，我是米雪六，你呢？拿出来，你是多少？五哎，所以是我们喝，哎对了，我们还在快乐哦，所以我甩出来是你可以喝，对，你可以，我谢谢你耶，我以为我甩的是我的命运，殊不知是别人的。喝哪一间？那，太远，每次都这样子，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。啊、不要啦，又是一样的那间呢、喔？为什么？什么意思？所以我现在要帮你定你的。对，来一到二十一，你抽到的结果是拜托不要讲不妙数，四五六七八黑咖啡，一二三四二美式咖啡。恭喜你得到一杯美式咖啡，要冰的还是热的？冰的，谢谢。没有要帮别人抽，因为你的人不能抽。那所以现在是你要帮我。哇，感恩不了面对，是不是？三四五，人气精选。人气精选只有一个是松饼，这样就是鲜奶茶了。我没有。希望我踩到六哦，六的话就是松饼哦。或一，因为它会倒数倒回来。一还是六？我没有办法喝到好喝的手摇饮。别人也别想喝到好喝的水，来加点怨气，加油的，我们就靠你了。今天弄今天这一集的弄米雪，对，今天这一集的观看就在这一骰了。整人计划，对，被整了。你会不会被整呢？啊！这要重来啦，不行啦，重来啦。刚有一半是一害怕，重来。当时的你害怕极了。三樱花气泡饮。听起来还不错哎，好，听起来蛮好，还行啦。我们点的饮料来了，真的，太阳有冷笑话，所以我来讲个笑话取悦大家好了。星星有多重？有八克重。继续爬文字镜，为什么？因为星八克。好哦，小白很像他哥哥，知道为什么吗？小白兔，真像大白，像啊，嗯。这个就是一杯柠檬气泡水，柠檬哦，不是玫瑰吗？樱花气泡饮怎么是柠檬？
可是都是柠檬味，然后微甜微甜。然后你今天说过你手摇里面最不喜欢的就是柠檬，没错，千王。那、啊、怎么样？美式有，就是喝的有像人生一样苦吗？嗯、你的人生比较苦，它有加糖，对，嘿、hey ，加微糖了，嗯。好啦，我们就是最后硬要买的饮料，结果没有人开心，所以这间是偏雷，对不对？这一间你可以去内用，嗯，也许内用的杯子会加持，但是这种杯子外送，我就觉得没有必要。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骰子决定一天，我觉得水很好喝。谁到底是臭手啊？每个人都臭手吧。好，如果想看的话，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，就下一集。然后蛤蜊会员还是记得要来投稿哦。喜欢这影片，你们喜欢？记得订阅频道，并且开小铃铛。有什么想说的话，想我们就可以看点留言告诉我们。就不要去发明什么 Facebook。想要支持的话，加入频道会员哦。下次再见，拜拜。